上集说到，勇者一行人从基塞尔口中获得了情报，而基塞尔也替辛梅尔重新打磨了手中的剑。然而，当众人抵达下一座村落时，只见一群凶狠的魔犬紧追在后，逼得众人只能拼命狂奔。海塔忍不住吐槽辛梅尔：之前不是还那么意气风发吗？怎么真的打起来反而变成这副模样？辛梅尔无奈地表示没办法，虽然已经知道这里是魔物的巢穴，但这数量实在太离谱了。如果现在不想送命的话，与其抱怨，不如多动动脚比较实在。海塔听后也只能继续拼命逃跑，但芙莉莲这时却突然叫到辛梅尔，辛梅尔立刻问他怎么了，表示自己现在可没空聊天。然而芙莉莲却只是注视着后方，平静地提醒他们，有条龙正从上空朝这边袭来。这句话顿时让辛梅尔和海塔愣在原地，下一刻巨龙便一口咬住艾冉，将他吊到半空，随后更是猛然甩飞出去。辛梅尔当场就看傻了，海塔也痛哭地大喊艾冉的名字，但很快又反应过来，自己好像也没有什么好悲伤的。芙莉莲也冷静提醒，那个高度根本伤不了艾冉，他们现在更应该担心自己，因为魔犬已经将他们团团包围。海塔连忙提醒辛梅尔，再这样下去可真的要出大事了。然而辛梅尔却突然表示自己明白了，海塔顿时以为他想出了什么计划，但没想到辛梅尔明白的事情居然是现在必须全力冲刺撤退，这让海塔忍不住吐槽。结果到最后还是只能靠毅力，而众人也终于在一番狼狈的逃亡后，艰难地脱离了魔犬的追击。随后他们找到了被巨龙甩飞出去的艾冉，而艾冉也如芙莉莲预测的一样，并没有受到什么大碍。艾冉这时也冷静分析，照刚才的情况来看，他们恐怕没办法从正面突破。辛梅尔听后立刻称赞艾冉，表示自己其实也想到了这一点。海塔却毫不留情地吐槽，这应该是大家都能想到的事吧。辛梅尔则自信地表示，看来自己有一群聪明绝顶的伙伴。随后众人开始讨论潜入作战，决定先由海塔对大家施展隐秘魔法。芙莉莲也确认了效果，表示魔力探知确实已经无法捕捉到他们，接下来只要避免被敌人目击就行。辛梅尔听后不禁感叹，他们已经很久没有使用海塔的隐秘魔法了，这也让他想起刚开始冒险的那段时光。芙莉莲闻言也自信地补充，当初他们刚接触迷宫时，大家总是动不动就触发陷阱，现在回想起来确实很不容易。但辛梅尔却冷冷吐槽，这句话应该轮不到芙莉莲来说吧。随后众人绕到村落后方准备潜入，辛梅尔也提醒大家，他们已经牢牢记住村落的地图，因此接下来必须尽量从建筑物内部移动。于是众人开始潜入村落，一路利用周围建筑避开魔犬的视线，最后也终于找到了村长的家。但芙莉莲却察觉到异样，因为周围竟然完全没有魔物。下一刻巨龙便突然从村长家后方现身，在发现勇者一行人后，立刻吐出火焰攻向众人，众人只能慌忙躲进附近建筑，也因此被迫分散开来。海塔和辛梅尔躲进其中一间屋子后，辛梅尔透过窗户发现巨龙正停留在村长家前方，于是决定先观察情况再行动。但海塔却满脸担忧，因为他们已经和芙莉莲以及艾冉走散了。辛梅尔立刻让他放心，表示那两人一定不会有事。可海塔真正担心的并不是这点，而是怕他们会选择强行突破那头龙。辛梅尔听后也立刻理解，毕竟目的地就在眼前，以他们的个性确实很可能会选择强行突破，但眼下也只能先观望情况。然而看住这栋建筑内部的摆设，海塔很快便察觉到这里似乎是一间孤儿院。辛梅尔也认同他的判断，毕竟孤儿院的格局大多都很相似，而自己当初也曾在那里度过一段快乐的时光。虽然那时候的海塔还只是个臭屁且让人讨厌的家伙，但很会照顾人的他总是能让人不自觉地聚集在身边。现在回想起来，自己当初决定成为勇者时，第一个告诉的人也正是海塔。虽然自己心里也清楚海塔并不相信自己真的能成为勇者，可这一路走来，海塔却始终陪在自己的身边。海塔听后陷入短暂沉默，随后才缓缓开口，表示自己有件事想向辛梅尔道歉。辛梅尔听后还打趣地问他，是不是要承认自己把旅费全拿去喝酒了？海塔听后轻笑回应自己听不懂，这让辛梅尔忍不住吐槽，僧侣居然也能睁眼说瞎话。但海塔真正想道歉的是自己曾经说过辛梅尔永远都只是个冒牌勇者，这件事一直让他耿耿于怀，自己当初就应该选择相信辛梅尔，毕竟他们可是挚友。但辛梅尔听后却只是缓缓露出微笑，表示自己其实很感谢海塔，正因为海塔当初不相信他能成为勇者，他才会一路努力到今天，毕竟自己本来就是这种不服输的个性。况且现在的海塔早已不再怀疑这件事，这样就已经足够了。然而就在这时，门外突然传来巨大的震动，辛梅尔也立刻反应过来，看来芙莉莲和艾冉已经开始行动了。既然如此，他们也必须赶紧前去支援。随后勇者一行人再次联手围剿巨龙，最后也成功安全进入了村长家。而芙莉莲终于在这里找到了与石碑相关的文献，芙莉莲当即翻阅起那本文献。辛梅尔也好奇地问起书中究竟记载了什么，芙莉莲则表示文献中提到想回到未来的方法能在盛典的时光鸟之章里找到。艾冉听后也再次确认，
这是否代表只要使用那个章节里记载的魔法就可以了？但海塔却指出事情并没有那么简单，因为圣典中并不会直接记载任何女神魔法，圣典本身只收录了神话时代的故事以及女神留下的戒律，这让艾冉顿时有些困惑。僧侣使用的女神魔法不都是从圣典里学来的吗？海塔则指出，这种说法只说对了一半，那些神话时代的故事其实是一段极其庞大的暗号，而在这些暗号之中隐藏着各种女神魔法的使用方法。在人类漫长的历史里，无数人都致力于解读这些暗号，女神魔法也因此逐渐浮出水面。如今僧侣们所使用的魔法，正是过去的圣者们一点一点解读出来的成果。即便到了现在，依旧有无数僧侣为了解读圣典奉献自己的一生。艾冉听后也终于明白，看来圣典中仍然存在大量未知的内容。海塔也进一步补充，如今已经被发现并解读的女神魔法其实只占整体的3%而已，而近年随着研究者们不懈努力，更多女神魔法也逐渐被发掘出来。例如较为知名的断罪大火之章的女神之三枪，以及天地乐园之章的苏醒解咒，这些都是近年才被发现的女神魔法。辛梅尔听后也理解了，看来时光鸟之章里确实隐藏着能让芙莉莲回到未来的魔法。而艾冉则追问海塔，如果想破解暗号并找出魔法，究竟需要花上多久？海塔则表示要看魔法本身的内容，最起码也需要20多年的时间，若是更复杂的魔法，甚至需要好几代人的努力，花上数个世纪也不奇怪。辛梅尔闻言顿时有些错愕，但海塔又补充道，还有另一个问题，那就是时光鸟之章也被称为空白之章，因为直到如今都从来没有人能在这个章节里解读出任何一种魔法。众人听后顿时陷入沉默，芙莉莲也在这时缓缓开口，即便是自己也无法等待那么漫长的时间，如果真的等到解读完成，说不定他原本所在的时代都已经到来了。艾冉听后灵光一闪，认为这或许也算是一种解决方法，毕竟这正是长寿种族才有的特权。然而芙莉莲只是轻笑着回应，自己想回到属于自己的时间里，因为自己在这一路的旅程中学会了很多东西，也收获了许多足以视为珍宝的事物，而他并不想失去这些。艾冉听后也明白了，看来现在的芙莉莲已经有了属于自己的归属，但芙莉莲却表示并不是那么沉重的东西，她只是单纯想要回去而已。辛梅尔听后缓缓开口，认为这还真不像是芙莉莲会说出的话，但这样也很好，看来未来的芙莉莲也和现在一样，正在与同伴们经历住一场欢乐又无聊的旅途。于是辛梅尔立刻起身宣告，自己已经决定等到击败魔王之后就开始解读这部圣典。海塔闻言顿时有些疑惑，毕竟到了那个时候一切都已经太迟了，但辛梅尔却表示自己知道，所以他才会在现在就下定决心。接着他询问芙莉莲调查石碑时是否有发现上面刻着什么文字，芙莉莲这才回想起来，石碑下方确实刻着菲亚拉托尔的字样。费伦当时也曾表示，这不就是记载在时光鸟之章里的内容吗？然而就在芙莉莲准备将这件事告诉辛梅尔时，辛梅尔却让他不用继续说下去，因为刻在石碑上的文字正是他们在未来经历漫长岁月，不断解读圣典后，最终找到能将芙莉莲送回未来的魔法。艾冉和海塔听后都忍不住笑了起来，让辛梅尔不要这么随便就做出如此重大的决定。但辛梅尔只是轻声回应，就算旅途结束之后，他们不也需要一个目标来继续过日子吗？众人听后也忍不住露出笑容，而芙莉莲则再次向他们表达感谢。但海塔也提醒大家，根据文献记载，芙莉莲必须在触碰石碑的状态下念出魔法才行。艾冉一想到又要回到那个地方，就觉得相当麻烦。海塔甚至表示自己想留下来看家，却立刻遭到辛梅尔无情拒绝。然而众人并不知道，此时远处的女神之碑前，索利提尔看住石碑，缓缓开口，时间本应该是绝对无法倒流的，可女神的魔法却能强行扭转世界的定律，这确实只有创造世界的女神才可能做到，而魔族竟然还要与这样的怪物为敌，实在太过疯狂。但索利提尔更感兴趣的是，芙莉莲与他所在的未来究竟会走向怎样的结局。就在这时，一道声音缓缓叫住了索利提尔，他也立刻表示自己明白，这一切都是为了魔王大人。就此，以七崩贤、格拉奥萨姆为首的4大魔族正式集结，他们的目标就是从芙莉莲手中夺取未来的情报，并让他死在这个时代。